好，各位，那我们明天呢是我们的皇家大改，那我相信很多人都有弄这个 ARC 哦，那我们这个战地商店呢有这个秘法触媒可以来做 ARC 的转换，那这个的数量限制是看角色的啦，所以也不用担心，虽然一个角色只能买三个，但你可以再用你的分身来买触媒放仓库就可以有六个了，所以这个数量是不用紧张的啊、哦，不用紧张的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讲一下到底怎么转吧。因为其实前阵子拍影片都有稍微讲到，但可能没有实际展示给大家，大家还不是那么的清楚、哦。那首先呢，看一下这个橘色字的部分哦。这个呢，伺服器内移动，那成长的等级会重置，所以各位等级不用升太高哦，因为会重置等级。那再来就是会失去整体成长值的 20%， 也就是打八折的意思、哦、你农的这个整体是1000颗的话就剩800颗，就是这样。那再来就是转去分身的部分嘛，前面这个是转之后会发生什么事，那再来我们就是要移动到我们的仓库里面了。那移动完仓库之后你就用分身拿出来嘛，但拿出来的时候要记得 哦下面的橘子看一下，身上要无装备或持有、什么意思呢，就是你分身拿出来的那只角色身上不能有任何一颗同样的 ARC。就好比我现在转的是这个无名村的，那我转过去分身要拿出来并且把它打开的那个时候呢，身上不能有任何一颗无名村的 ARC， 但是你必须要通关那边的主线。所以简单来讲啊，就是呢，你通关了那边的主线会送你一颗嘛，你把那颗丢掉，对吧？那你就可以把它转成正常的 ARC 了。那所以大家记得啊，记得先转成正常的 ARC 之后呢，再去领取这个燃烧奖励的 ARC。那燃烧奖励是给你五等的嘛，不是直接加五等，是指零到五等的颗数。好不好？零到五等的颗数好像是七十几颗吗？所以其实就是加七十几颗进来了、哦，不是直接加五等、哦、不是直接加五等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转一次了，各位。那记得呢，我们要转的 ARC 至少要两等才可以转哦，所以你要转的 ARC 都练到两等就好了。那刚刚有观众说好像之后连两等都不用啊，这个我不太清楚，但是目前还是要了，还是要两等。好，那我们这个页面应该看很多次了啦，影片放很多次了，有没有看到这个数量有变少吗？就是打了八折，那按进行使用，确定。Yes， 叮，好，这样就完成了，这样就好了。那到时候你就把这一颗放进仓库。那你要打开的时候呢，一样是点两下。但是如果你身上有这一个地区的 ARC， 它就会显示这个，会无法回复，所以就要把你身上的丢掉。那如果你身上没有了任何这一颗 ARC 的话，这个种类的 ARC 的话，你就可以直接会再出现刚那个页面，然后你就选择回复，那就是 OK 了。那你再重新把等级升上来。这样就好了，好、哦，这个就是整个流程啊、哦，整个流程，所以大家记得就是这样，哎，没有很复杂，没有很复杂，直接转，对吧？两等就可以转，那转了之后会打八折，那并且等级会重置，那转过去的时候身上不要有这一颗 ARC， 都把它丢掉，那再把它打开，那打开了之后再去领250燃烧的 ARC 奖励，那 ARC 的奖励呢，并不是直接加五等，是零到五等的总颗数，好、哦，这就是以上这次 ARC 转换的部分。OK， 这样我们六颗就准备好了，那我们明天就准备迎接我们的圣魂喽。好了，各位，那明天呢就是我们的29版本了。那这次一样我会选择手动更新，那一样啊，在我们的官网的第一页就有更新的这个载点了。那记得不要跑到下载专区喽，这边还没有，请在首页的最前面哈、哦。那点进来这边呢，这个是官方完整安装下载哦，更新档请再往下移动，手动更新档的部分248到249，这个才是我们要选择的更新档，好吗？好，那就老规矩了，我们就把它存在我们的桌面吧。好，让它跑一下。明天正常来说是早上十点开服啊，早上十点，如果没有任何的意外的话，是早上十点。好，各位，那下载好了之后呢，我们一样照惯例，我们用系统管理员身份执行是比较安全的。好，那再来跟之前一样，选择到你游戏所在的资料夹位置，按确定，那它就会开始跑我们的更新了。那它只要跑完之后呢，那你明天早上一开服就可以玩了。那等它跑一下，在跑的期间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下一个版本的内容。这个呢是我们的活动会场 Ignition， 下次的主轴吗？好，那首先第一个，这个是我们烟火庆典 Ignition 的这一个点名，那还有每日的部分以及能力值的部分，然后就分这三块。那这次点名呢，
就是上次说的嘛，需要900块才可以买这个通行证的部分，那奖励是两倍。那大家也不用担心啊，即使你没有买通行证呢，也是有上一次通行证的249药水的数量，这次是保底就有两罐了啊。那上一次是你买通行证才有两罐，那这次是保底就有两罐了，那你买通行证就有四罐249，那还有额外的 AUT 交换券嘛，所以呢就看个人需求了，你没买也没关系，没买的话也是跟上次一样有两罐的249。那再来就是这个每日硬币活动嘛，那有分每日、每周跟每月哦。那再来呢就是这个 buff 的部分，那这个 buff 呢一样也是不能重置的，所以记得点好啊、哦，要选好，不要点错喽，不要点错了。好，那点数的部分呢有发光，有没有看到这边有这个比较亮的数字，你点名点到这一天就可以获得技能点数，所以大家可以获得的是一样的，那就看你要怎么做分配。那再来就是这个活动的日程了啦，引燃硬币呢就是普通的这一个每日硬币，那有300上限，那这个应该是每个角色分开的，所以你要不要用分身农就看你了，要农分身的话就是看你分身需不需要这个引燃硬币的奖励，那不用的话应该也是一只就可以了。那再来这个是 BOSS 硬币，这个就跟之前的一样了，要打困难王才会有，那每周上限是400个，可以换我们的附加，那这个硬币就是算伺服器的了、哦、算伺服器的。那最后就是活动 buff， 每30分钟跟之前一样了，偶数小时加经验值，然后奇数小时是加打王的能力值，那还有活动技能，这个就是之后呢会有这个活动的专属技能啊，每狩猎200只可以发动一次，一天可以发动20次，这个是给你加经验的啦，就不无小补啦，我跟马戏团那个没得比，但是很类似、哦、就是你狩猎一定的数量就可以触发一次，这样到2月8号的时候要狩猎到250只才可以发动，那相对的啦经验值也会变更多。那小游戏的部分，苍空的审判者啊、这个大家应该玩过了啦。这个战斗吧传说回归啊，这个小游戏是复刻的，之前听说蛮好玩的，那可以获得它的专属椅子，这个椅子听说蛮酷的，那还有一些字型啊跟点装。那接下来的这三个呀，这个都是获得经验值的。那各位，这次的小游戏呢，要获得硬币的方式呢，就是要透过前面的每日、每周以及每月任务啦。如果你不想要靠这个狩猎的方式来获得这些每日硬币的话，你就可以选择去完成我们的小游戏，那当然可以获得它相对应的这个奖励。那这个就是我们这次小游戏的部分。下一个这个就是细说我们这一个烟火庆典的点名的奖励啦，那奖励就像前面看到这样，就是有我们的成长密钥交换券，那还有大家比较想要的249药水、哦、总共有两罐，那花900封点呢就可以 double、哦、这边所有奖励都 double。 好，那就是活动商店的部分啦，那活动商店我自己觉得前面的部分大同小异啦，什么 ARC 啊一样有 AUT 嘛，那还有什么传播者，这些都大同小异。那再来就是装饰的部分啊，有基本的点装、单位字型，那当然还有哦，这次也有输出券，所以大家这个可以换起来，输出券蛮好的。那 BOSS 硬币呢，就我们的附加方块，这个也都跟之前一样。那这次最特别的就是有我们的极电卷、真极电卷以及 R 卷，那这个价格的部分就、啊、还有我们的点装啦，那价格的部分就一如既往，哎，毫不意外。OK 啊，那还有防滑卷，嗯，不过防滑卷该上的都上了啦。那如果真的还有人没有用过防滑卷的，我是觉得打后面的王是不错用的哦，是不错用的。那接下来这个，这个活动大家可能会比较不知道怎么做，其实没有很特别啦。那这个呢，你只要活动期间只要有玩皇家骑士团的角色，然后是以伺服器为单位，收集完当天的300硬币就可以领奖了。那这边就有免费的那一套啦。这个骑士团长套装啊，跟这个我记得是一样的啦，是不是？然后第一天有我们这个神兽组合包，这个是宠物，那再来名牌聊天还有椅子，那再来是我们的美容美发，可以选择男生的话是伊卡勒特鹰眼造型，那女生的话是奥兹或者是伊利娜的造型，然后有这个可以选。那最后就是这个单位字型，它有武器加套服等于30亿哦哦，它是加武器哦啊，对，所以各位结起来，即使你没有要练皇家的，也可以开了几个硬币啊，现赚30亿。哦，原来是在加武器。OK， 好的，那再来我们的就是我们救急燃烧了，这个我就讲过了嘛。其实有拿到这个五转的这个称号交换券啊，其实对你练的也是帮助蛮大的。那后续呢，就是我说的每个区域
都会有给五等的这个 ARC， 那这个合身方法呢就像我前面影片讲的那样就可以了。我的新影片有套服的造型，好，大家有兴趣可以去艾希的频道观看啊。好，那再来是我们的姑姑通行证啊，这个我上一部也有讲过了嘛，到现在都还没有公布姑姑通行证的奖励，所以应该就像我说的那样，就是跟上次冒险家一样，只是呢有重复到的奖励会替换成 50% 的交换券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救急燃烧的部分啦。那还有我们的资格哦，上次有讲过了，再提醒各位一下，燃烧的资格除了有新创的角色之外呢，还有可以烧现有的角色，但是至少要200等，那最多只能烧到248了，因为249就只能升一等了，所以就没有办法做燃烧了。但你28还可以燃烧，并且可以获得那个等级相对应的奖励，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那通行证只能是新创的皇家哦，一定要活动期间内创立的皇家才可以。账号内一个角色进行，所以一个账号只能一个角色而已。那最后还有就是我们这个 HD 传说卷的门槛变成要235等，并且战地等级要2000，这个可能对一开始来玩的玩家来说有一定的门槛，不过也没关系啦，毕竟其实当初传说卷一开始也不是那么好取得的，对真的是完全新手的我们来说一开始也没有那么好取得啦。那现在是 100% 嘛，然后又有燃烧，所以大家可能比较花时间的是2000战地啦。好，那下一个改动就是我们这个 V 矩阵哦， V 矩阵有做我们的良性改动，现在可以更方便的来找核心了哦，我们可以直接选择你要的核心技能，因为一个核心有三个技能嘛，你可以选择你要的组合来去寻找有没有开到你想要的完美核心。那还有一个改动就是我们艾尔达斯降临改成这个喷泉啊，那只要按艾尔达斯降临加跟方向键下一起按的话，就会变成艾尔达斯喷泉这个技能。那这是一个放置技能哦，你只要攻击一定怪物的数量之后呢，它就会释放攻击。所以对练等来说是有蛮大的帮助，尤其是练等比较吃力的职业呢，多了这个技能，击杀数会再变更高。好，那再来还有我们新增有多的世界的这个怪物收藏啊，所以有在玩收藏的朋友们呢，又有其他怪物可以来做收藏喽。这就是接下来的 V 矩阵以及收藏的改动。好，那下一个就是我们的怪物公园要扩张喽。原本现在只有到这个阿尔卡纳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已经一路新增到了月桥，那260之后呢，甚至加开了终极怪物公园。那这个经验值非常的肥，然后是可以组队入场的，1-4个人。那这个玩法到时候再跟各位讲好了啦，其实蛮简单的，唯一的困难点就是国王的血量蛮厚的，然后有限定时间，所以最好还是组队一起解比较方便啦，反正组队经验值也不会被分掉，没有关系的。好，到时候可以一起来组队，这个经验值真的很肥 哦，真的非常肥，一天一场。好，那再来还有新增我们新的紫色的赏金猎人，那他的小游戏呢就是像画面上看到这样，这个剑的这个标示呢会左右摆动，那我们就是要拼反应速度预判一下它的位置，并且落在中间的话可以一次消掉很多个，那落在边边的话就只能消掉比较少，那就是把这个方块的部分全部消完就结束了，这个经验值也蛮多的。那再来还有就是我们的 boss 呢绑王的时候会有这个抗性秒数出现了，所以之后大家不用再去记说哎王的这个榜还有多少时间，那鹿儿榜呢也会另外显示出来啊，这个是普通的榜，那鹿儿榜会再另外的显示出来，所以都会有，大家不用再记时间了哦。有时候鹿儿跳舞冷啊，很难算啊，是不是？之后不用担心了，这个就是新增的部分，终极怪物公园。那终极怪物公园是2月1日才会开放哦，那必须跟各位提醒一下，那个韩服跟日服开放的时候都有 bug。所以台服开放的时候可能也会有 bug， 就是会有经验值乱跳的部分，有的没加到，好像听说还有倒扣的，甚至还有一次标一大堆经验值的、哦、都有可能，但我们有可能会遇到，所以大家小心一点，要注意一下、哦、要注意一下，可能贝贝箱要来了，那如果真的发生这种问题的话就是会回溯了，所以就会再有贝贝箱了。好，那再来就是这个刚提到的新的这个赏金猎人，那还有这个王的抗性时间都会显示出来了。好，那下一个，好，那这最后一个了啦，这个估计大家看到影片的时候已经没救了啦，不过大家可以看一下自己漏掉了什么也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个呢我们改版之后呢，我们的预约登录就结束了，预约登录直到今天10号的11:59、哦、没有了的话就没有皮虫咯、哦、没有皮虫了。那还有就是我们的暖身奖励逆转向的部分，大家要记得领取，没领到的也没了、啊、也没了。还有黄金马车，还有最后我们这个瓶中庆典、啊、大家应该知道吧，输入 Hiver
Typer、哦、就可以拿到我们的活动椅子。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一次的大部分的改版内容了，那之后还会有技改了，技改我再另外做介绍、哦、活动大概是这样。好了各位，那我们更新完成了，这次的更新时间稍微比较久一点，大概15分钟多一点吧，那也没关系。那其实呢，更新向前面开始跑之后呢，你其实不用理它了，你就放着让它跑，反正你只差按这个 play 嘛，按不按都没关系，因为你要更新的已经跑完了，那按下去没有反应是正常的，因为你已经到新版本了，你是不可能进入游戏的，好不好？因为你这次已经到新版本了。那更新的部分啊，这个时间是依照每个人的电脑速度来决定的、哦、像我呢，一直以来你们可以看我前几部的手动更新影片，真的都是十分多钟，那有的人一定比我更快，这是一定的，那还有人会比我慢，这也是正常的，因为这是根据你这个电脑本身的这个速度，所以你不要说什么好像哪里特别慢还是特别快什么的，都很正常，都是有可能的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速度。那你要等明天早上十点啊、如果有开服的话，你就可以顺利游玩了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一次的手动更新以及 ARC 转换还有活动的一些小介绍、哦、以上就是这样。好了，那感谢大家收看，祝大家更新顺利咯。